我是那个卡米尔公司代表，可以叫我 Jack 就好。那我们真的很感谢台积电给我们这个机会，让我们去协同去开发这样的一个平台。这个平台名称叫做 Finding， 就我们有一个 slogan 叫做发现趋势，看见未来。就跟刚几位投资者其实，或者说各位新创公司或中小企业其实有蛮大的关联性。我们希望透过平台的角度，我们希望这笔预算能够真正为台湾的新创的领域去注入一股活水。我们希望用平台的技术角度来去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对。那其实我们在执行这个平台之前，我们做过很多的使用者访谈，像 startup 公司或者中小企业公司。那我们也去看很多线上的资源，比如说像 TED 的这个演讲，这演讲是由 Bill Gross 这个美国的一位很有名的一个创业家。那他在这个演讲的浏览次数，应该现在目前已经破300万了这样子。那他其实主要诉求是说，其实对新创企业或者对中小企业来讲，它有非常多的成功的因素，但其实真正关键的成功因素其实只有一个。那他其实他的分析的背景是根据他开立了150间公司，然后总共有40间以上已经达到了 IPO 的一个程度。那他们所做的研究就是希望能够找到用怎样的一个面向去协助我们新创企业达到一个成功的境界。那他们归纳出总共有5个关键要素。就各位可以想一下，这5个关键要素都很重要，一个是点子，然后团队，然后商业模式，然后资金跟一个 timing， 我们会把它叫做一个趋势，一个时机。各位可以想一下，在他创立的这150多间公司里面，他最后得到研究结果是哪个因素最重要？各位可以稍微想一下。对，有些人会讲 timing， 那各位非常厉害这样子。那其实每个因素当然都非常重要。对于一个新创公司来讲，缺少其中一项因素，就代表说你这公司没有办法成功。但他的经验告诉我们说，不管你拥有多好的商业模式，不管你有多少资金，或是你有多强的执行力，你如果做的题目是不符合现在的趋势的话，你这个新创公司还是很容易去达到一个 fail 的一个结果。所以，其实我们这个平台就是希望说，有没有一个办法去用平台的角色去揭露、去告诉这些团队们，怎样才是一个好的一个创业时机？其实，在那个演讲的讨论串下面马上就有人问到啦。OK， 那我们现在知道了创业时机 timing 这东西是最重要的一个因素，但是我们要怎样去找到怎样才是一个好的 timing 呢？这是下一个问题。那我们过去其实也已经透过非常多的方式去努力找到这样的答案了，就是我们是不是很常用 Google 的方式去从海量资料当中捞取出我们可能需要的一些资料。那我们也会看非常多的研究报告，在台积也会出非常多研究报告。我们也会从各式各样的刺激资料当中去搜寻到可能适合我们的创业时机、创业 timing。那我们当然也不会错过相关的一些新创的新闻、新创的报告。那这些资讯，我们有没有怎样的方式能够用一个更有效率的方式来做吸收呢？也就是说，我们刚刚所做的那些事情，我们为了研究一个创业题目，为了去研究出 VR 的题目、IoT 的题目，在现在这个时机点是不是一个好的时机点？我花了这么多的努力，其实最终常常会发现说，我们迷失在很庞大的资料领域当中、资料海当中。那有没有一个方式是让我们能够用更好的方式来做吸收呢？这里我们也有参照到美国一个很有名的统计学家的意见，就是奈特丹佛。他这边就说明了，其实数据并不能够为自己说话，是人们看到这些数据，并做一些解读，并做一些摘录之后，大家才会知道这个数据应该要怎么样被使用。所以，其实我们这个平台的诉求是希望我们能够帮忙从海量资料当中去过滤出哪些才是新创公司，哪些才是中小企业真正需要的关键数据。这是我们平台最重要的一个目标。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转变一个过去的模式，就是真正希望能够协助到台湾的整个新创圈、整个投资圈，就是我们希望大家未来不要再透过人肉 Google 或者 Excel 大队，每天做一大堆简报，然后努力的花很多时间、花很多工读生，或请大家花很多脑力去收集这么多资料。这些东西是不是能够平台用一个自动化、用程式、用平台的角度方式来解决到这个问题？我们希望把这些经理人、这些决策者，他们的脑力、体力留给这些关键数据的判读，这是我们平台希望达到一个最大的目标。那我们就开始在挖掘出哪些是一个关键数据哦。那比如说，我们是不是很在意？这是像今天的主题，就是资金的趋势。有哪些投资者，
他们投资了多少资金，在哪一轮投资了哪一些的公司，哪一些的产业，这些在过去可能我们都要透过自己去找很多新闻，慢慢去过滤出这些资料。那相关的专案，你现在正在做虚拟实境，有哪些公司其实也在做相关的专案？这公司数是越来越多了，那他们竞争者，他们正在发展哪一些的题目？这些东西是很需要拿来做参考。那产业趋势，就是刚刚讲的，可能透过很多的报告去揭露到相关的资讯，然后竞争者资讯，然后投资市场的资讯，这些是我们目前定义的关键数据。所以我们希望平台的角色有点像是一个水晶球的概念。这水晶球是希望 ，OK， 你是希望去求神问卜，他们告诉你说，接下来你的公司应该走一个什么样的方式？这世界有哪些趋势应该做 follow？ 这是我们平台希望能够创造出来的一个价值，这样子。那这是我们的愿景，就是我们希望大家能够跟创新创业相关的知识距离缩短到一个 click。对，那接下来是我们一个简短的影片介绍。对，那我们 slogan 发现就是看见未来。我们最主要是希望能够揭露一些早期资金的资讯，那是我们平台的首页。我们把整个平台简化到说，你只要一个 click， 你只要输入一个关键字，比如说像是虚拟实境或是 VR， 因为我们做一个关键字的比对。你输入 VR 之后，我们马上可以用资料视觉化的方式告诉你说 ，VR 这个产业目前的资金趋势是什么，或者说它在每个平台他们所累积的资金，或者每个产业累积的资金分别是多少，我们都用视觉化方式，用最好的方式来做吸收。我们一样可以用资料条列的方式去看到说，刚刚那个视觉图表是有哪些资料累加出来的。那我们也可以直接，比如说我们有一个专案，它非常成功，它募到了300多%的资金，我们想要看到它相关的文案，可以在细部再点进去。那同样刚刚讲到，我们自动去收录到台湾相关的新创特定的题目的一个新闻资讯。那我们是用关键字贝词，我们只要打关键字就可以找到。所以我们现在也可以输入，比如说 Pokemon 最近蛮红的嘛，我就要说 Pokemon 是不是已经有产业正在做投入了？我觉得其实真的有一些相关的专案跟 Pokemon 是有关系的。我觉得这些新闻或者相关的曲目专案，都很多人都在做相关的专案执行当中。那我们这边也可以做一个产业的过滤，这边产学很辛苦的，花了许多时间去做产业大分类的过滤。比如说像人工智能，像资讯类，那现在它可以展开成细分类，比如说像 VR 之类的，它是属于比较细部的一个分类。那我们可以直接针对产业的分类概念，直接过滤出来相关的专案。那刚刚讲的过滤器其实还有像是时间区段，我只想要查2016年的，它可能比较符合现在的趋势。那特定的领域，特定的细部的领域。那特定的平台来源、特定的募到的资金比例有多少，甚至说它是在哪一个国家、哪个地区所发起的一些专案。那我们还做了一个就是相关的投资人的一个介绍。那过去都是用那种条列式的方式，我们把它改造是一个投资关系图的一个方式的视觉呈现。我们可以去点击被投资公司，我们就可以同时知道说，原来有这么多投资者同时在投资这家公司。它是用人眼的方式快速去查阅，所以它整个资讯吸收的效率是非常高的。那这是排行榜。我们未来目前就是像是拉出一些回馈型的专案，台湾最成功的团队有哪一些，或是股权型的公司，台湾的公司可能哪一些募到最多的资金？我们是用一个排序的方式，来把相关的公司跟专案把它条列出来，并且可以快速的查阅到原本公司或专案的资料。那像我们就过滤出，台湾像去年的金轩字体，虽然现在有一些争议，但去年是非常成功的一个群众募资专案。那当然还有刚刚台积源这边介绍的，就是他们花了非常多时间去撰写了非常多很精彩的报告，在这个平台上面也可以目前是可以免费的做下载跟浏览。当我们看到比如说对 VR 这个产业特别有兴趣的话，里面也有跟 VR 相关的报告。里面就有一些相关统计数据，也可以让各位在做资料时可以做参考。那我们利用同样的一笔资料，其实会持续的扩充相关的小工具，比如说像这个是群众募资的小工具，那就让你可以输入说，你这个平台大概是什么领域啊，然后你大概有哪一些参数的设定，我们这平台这个小工具会帮你分析出你这个专案成功的几率大概是在哪里，以及我们有哪一些的建议。对。
那这个就是我们 Findit 的平台，各位回去可以用 Google 打 Findit，或是直接可以查阅我们的粉丝团。我们其实就是希望能够带领台湾的创新事业，能够发现趋势、看见未来，不要再花大量的人工去做资讯的过滤，我们用平台角色帮忙把这件事情做掉。好，谢谢。